像个鱼，永远在你心间。黑色的剧，像命中注定的危险。危险。为你是同一天，微笑那半天，别问天年我还耀眼。一颗大山还在如烟，这山上的有你，世上浪漫被你想摘在这里面。有你明天是晴天，我望着大海许愿，做我爱恋人不会变，围绕在你身边，守护你的眷恋，像穿丝永恒的脸。只为你实现所有心愿，来慢慢靠近的一些，再爱你没极限。What a beautiful winner. I'm pretty good. Happy to smile. Yeah. 一颗烂人的心重新再到以后，兄弟手心的心我们就能慢慢融入，好像决定包比你文化传递的开，我喜欢分享说话。I love you baby, you love me baby, 原来幸福就是这样，一颗烂的梦想，爱你而我正在实现梦想。只为你实现所有心愿，来慢慢靠近的一些，来爱你的心。Hey beautiful. 今天漂亮吗？你每晚不漂亮啊。杰森帮我办了一场复出 party， 再过两个小时我就要征服世界了。我现在没心情在这跟你聊世界，我知道我自己的世界已经乱成一团了。你怎么了？你可以带我去参加你的 party 吗？那还是算了吧，我怕我带去了我会发挥失常。我正好缺个男伴，如果你乐意的话，我可以带你去。走。算了，我不想被记者再拍一次，你自己去吧。哦、我还没嫌弃你呢，你还嫌弃我来了？干嘛？你去不去啊？没事，不客气。叶总，你也在？这么重要的场合，我当然要来了。啊，我那边还有朋友等我，抱歉失陪了。等一下，我一会儿还要见几个客户，但是今天我没有带男伴来，不知道肖总可不可以帮我一个忙？而且我看今天你好像也没有带女伴来吧，那应该不会介意哦。谢谢。来，各位，那首先呢，我要感谢各位贵宾的光临。那今晚呢，是我们高文复出之后的首次亮相，也是他演员生涯的重新开始。那下面呢，就有请我的女神高文。非常感谢各位的大驾光临。我记得我上次站在摄影机前的时候跟大家讲过一句话，人生是一场没有完结的剧本，希望大家能够期待我后面的表现。现在我希望我没有辜负大家对我的期望，谢谢。这次复出呢，我要特别感谢我的公司和各位合作伙伴，如果没有你们的话就没有我高文的今天。
当然我还要特别感谢我生命当中最重要的两位朋友，他们在我人生最低谷的时候一直支持我，陪着我，鼓励我，他们让我重新拥有了勇气和坚强还有正能量，谢谢你们。希望大家能够玩得尽兴，玩吧，谢谢。怎么就你自己啊？肖亮呢？我刚刚看到他跟叶小姐在一起。叶小姐？不会是叶琪吧？真的被我猜对了。我还有事，不方便。没事，是和你一起。那肖亮来。刚才去哪了？怎么一直都没有找到你？见了几个客户，耽误了点时间。去见客户？你该不会是去见叶琪了吧？是在说我吗？嗨，叶总，很荣幸能来我的 party 啊！今天太漂亮了，你也是，恭喜你，谢谢。Sora， 不好意思啊，米小姐。跟我说，你的前任男朋友的现任是你的好朋友吧？在我心里，肖亮连我前男友都不算，但米朵是我一辈子的好朋友。我这个人有一个毛病，别人欺负我，我可以忍，但如果别人欺负我的好朋友，那我绝对忍不了。那你不要忘记，我是你的服装赞助商。区区一两件衣服，你在我面前炫耀，那你撤投资啊，高小姐。你洒脱的性格我真的很欣赏，但是人说话一定要考虑后果。这应该是我的台词吧，就你这点道行别在我面前显摆了，免得让我下次再看笑话。你看起来很开心啊。其实我想了想，我觉得今天我还是因祸得福了呢，至少让我知道原来肖亮他这么关心我。关心？关心你怎么会让我送你回家呀？难道你到现在还没有看出问题吗？什么问题啊？还能有什么问题？叶琪的问题，他刚才跟我说他要跟叶琪谈一谈。不是你想说什么绕来绕去的？叶琪跟肖亮之间很暧昧，听懂了吗？哎呀，你是不是误会肖亮了？肖亮怎么可能跟别人暧昧呢？那我问你，你今天晚上看到他跟叶琪在一起了吗？看到了。然后呢？他们距离有多远？挺近的。那后来你问他的时候，他是怎么回答你的？他说他在处理公事吗？那我告诉你啊，如果真的是生意伙伴在聊天的话，他们肯定会保持一定的距离。如果他们真的只是在谈公事，那肖亮也没有必要对你含糊其辞啊。还有那杯酒，叶琪根本就是故意的，肖亮他早就发现了的。怎么可能呢？肖亮他的第一反应就是对叶琪发脾气啊。如果叶琪不是故意的话，肖亮他可能会当众得罪他的生意伙伴吗？根本不可能啊。如果他现在不是为了跟叶琪谈，他可能会让我送你回家吗？看好你的男人，明白了吗？你生气了？
你是故意的吧？他人缘真好，人人都要替他出头。你知不知道自己在干什么？我当然知道自己在干嘛。我是在试探，看看你会不会在乎他。如果在乎，到底会有多在乎？所以呢？试探出什么了？你看他的眼神，就像当年你看着我一样。米朵跟你不一样，在你的眼里，感情只是一笔生意，投资失败了，你可以甩手离开，但米朵不行。没错，我曾经理智的把感情当做了一场生意，但是我现在发现，对你我没有办法理智。听到你这番话，我真应该感动，但是很遗憾，我不在乎你了。是吗？既然这样的话，那我是死是活，和你都没有关系吧？好久不见，肖总，这位是？我是肖总的老朋友，我姓叶。你好，叶小姐，我叫米朵。我是。他是我们公司的员工。那么巧，我刚回国就遇见你，你还好吗？这么多年没见，你们肖总还是老样子，总是那么固执。你好像很了解肖总。也许没有人比我更了解他。我来找肖总啊，他不是在加班吗？没有啊，他不是说陪你看电影吗？他已经把今天晚上行程全都取消了。他们到底是什么关系？对，我的恋爱专家。你说啊，米朵他真的是个大笨蛋。怎么了？他出什么事了？那我都讲那么清楚，你说他怎么就是不清醒呢？不是，到底怎么回事？你说啊。我跟你说，那叶琪就真的不是什么好东西，果然他就对肖亮下手了。米朵一直被蒙在鼓里，我跟他讲他不相信，你说他是不是傻？我还有事先出去一趟。哎，不是，我还没说完呢，你去哪儿啊？哎呦，操心操的我头都疼了。不对，我应该相信他才对啊。在乎我的，就算从路边跑出条狗，我也会去救他，你明白吗？那为什么要帮助？这跟感情无关，你懂吗？随你怎么想，你可以认为我还爱着你，我不在乎。但是我警告你，不准你再动米朵一根汗毛。他对你来说就这么重要？比我们这么多年的感情还要重要？米朵是我最爱的女人，她也非常的爱我，不会像你一样离开我。你为什么不问问我当年为什么离开？为什么不问问我？你已经结婚了，我也有了我深爱的女人，我希望你能够自重。
婚了，听清楚了吗？我离婚了！这人一上了年纪，记性就会比较差。当初你走的时候，是怎么向我保证的？我答应过你，不打扰萧亮。嗯，对了，我想起来了，你收了我的钱，又接受了我给你介绍的男人，那现在又回来干什么呢？我只是跟萧亮谈笔生意，并没有违反我们当初的约定。别以为我不知道你现在的情况，你现在正在跟你的丈夫闹离婚，虽然到现在还没有办离婚手续。一个不清不白的有夫之妇，就算是离了婚，你觉得还能进我们萧家的门吗？就算我没有结婚，一样进不了萧家的门吗？这点自知之明我还是有的。那你还回来干什么呢？我想您是误会了，我刚才已经跟您说了，我这次回来只是跟萧亮谈生意而已。谈生意？那你应该更明白，得罪了我，你一分钱都捞不到。当然明白，怕只怕有些人不明白。什么意思？我当初和萧亮在一起，最起码我还是有自知之明的。只要您开的条件够了，我自然就会离开。但是现在在萧亮身边的人，他没有这个自知之明。比起我，您更应该查一查他。事情就拜托你了。
现在开会。详细的合作细则出来了吗？服装这边已经准备好了，随时可以开始海报的拍摄。嗯，我们这边呢？设计部呢，我们也已经做好了全部的准备，这一季的计划案全都写在了纸上面，我们随时就可以让你们拍广告。然后呢，如果肖总有什么不满意的话，可以随时跟我们提出要求。够了，给我出去。可是人家还……可是人家都还没有说完呢。披肩借我一下。继续开会。小亮，把我的披肩给他，我就不会冷吗？那天你故意用红酒泼他，还没有道歉，你应该感谢我给你承认错误的机会。喂，哪位？真是个大笨蛋，还一定要做自己不擅长的事情呢。还嚣张，还丢脸，什么妩媚嘛，什么性感迷人，这么嚣张肯定是真的不要脸。你到底跑去哪儿偷懒了？马上上来。进来。你穿成这样到底是为什么呀？你总是问我为什么，总是板着脸去训我。可是你有没有想过我为什么会这么做？自从我们在一起之后，我做的每一件事情都是为了你，都是为了要守护住我们的爱情。虽然我很笨，每一次都经常闹出笑话和为你添麻烦，可是就算别人再怎么笑话我，我都愿意去努力和去学习。我想要努力靠近你，努力地成为你期待的另一半。可是，我最害怕的就是，不管我怎么努力，还是得不到你的满意，让我觉得我不管是怎么用力，还是抓不住你。肖亮，如果你爱我，你就告诉我，我到底离你的要求有多大的差距？我到底应该改变成什么样子，才能够成为你期待的另一半？你是说，你做的这些傻事，都是因为我？其实每次我都是很认真很努力的去做一件事情，可是不知道为什么做着做着就变傻了。你的这套衣服和你的脸到底是要闹哪样？肖亮，其实我不笨，我知道你跟叶小姐之间一定发生了一些事情，虽然我不知道这是什么事情，但是作为恋爱中的人，一定对这个事情是非常敏感的。在宴会上，你跟叶小姐看起来是那么般配，所以我尝试各种方法，想做得比其他女人更好。我希望让自己能够配得上你。你相信我，我一定可以表现得很棒的。可是，我今天还是依然搞砸了。
我知道你很生气，我做这些不应该，可是就算是这样，如果我不说出来的话，我真的会很憋屈。我没生气，其实看到你这个样子我很感动。嗯，米朵，你虽然缺乏经验，但你却很努力，而且你努力的样子特别可爱。其实我很惭愧，你这么努力的爱我，我却没能好好顾及你的感受。我跟叶琪之间真的没有事，你放心吧。就算叶琪曾经有什么想法，但你赢了，你把他打败了。我有这么棒吗？你干嘛笑成这样？兵法嘛，说一定要变得温柔和妩媚，可是我又不知道怎么样才能温柔妩媚。今天让我行使一下总裁特权，放你2小时假，去商场买套衣服把这身换了。我不要。叫你拿着就拿着。嗯，你穿成这样能上班吗？赶紧去换了吧，记住，这是男朋友的命令，必须服从，明白吗？怎么还不走啊？还想继续下去啊？去吧。来来，快点帮我选一件衣服。哎呀，你买个衣服，你干嘛非得拽着我呀？哎呀，别说这么多废话，放开。这件怎么样？我上班穿。不行。帮我选选啊！上次帮我选那套衣服都乱七八糟的，二选一。这个。这个。啊，这。OK。啊，你快点行吗？我数三下啊！你没换好我就走了啊！一、二。喂，我现在没时间，先挂了啊。二点。雷鸣。你在这干嘛呢？你在这干嘛？你不说你没时间吗？你知不知道我找了你一天啊？你管我干嘛呢？我干嘛对你来说有那么重要吗？当然重要了。你很想知道原因是吗？好。咱们今天就在这把话说清楚，雷鸣，你听好了，我不想再和你猫捉老鼠绕来绕去了，咱们俩那些哑谜也别打了。我喜欢你，非常非常喜欢你。如果你喜欢我，你就跟我在一起；如果你不喜欢我，那我就追你。反正你追男隔层纱，咱们俩肯定会在一起的。好了，原来你真的喜欢雷鸣啊。哦，你们俩怎么会在一起啊？你们那个米朵，一会儿你自己回去，我跟高文还有点事要说。哎，你跟我来。原来高文和雷一鸣真的相爱了，他们都是我的好朋友，能在一起我太开心了。可是我又觉得心里有点空落落的。我和雷一鸣分别都找到了情感的归宿，就再也不能一天到晚在一起打滚了。那种毫无芥蒂的相处方式也就一去不复返了。也许这就是成长的代价吧。
说吧，为什么？为什么当着那么多人的面，当着米朵的面说你喜欢我？不是，这有什么不能说的呀？我大大方方承认不就行了吗？为什么不能当着米朵的面说我喜欢你啊？难道你跟米朵之间有什么事情吗？你别瞎说啊！米朵现在跟肖亮在一块儿，她找我过去帮忙就是为了让肖亮高兴的。那有什么问题啊？我问你，你现在有女朋友吗？没有。那你讨厌我吗？我怎么可能会讨厌你呢？其实在我心里我很清楚，你是个好姑娘，你很热情真诚，站在朋友的角度上，我不仅不讨厌你，我还很欣赏你。那不就行了？那就说明咱俩还有发展的基础和空间嘛。我说高文，你说话能不能再直接一点？这有什么直接的呀？你喜欢一个人就大大方方的承认呗，这又不是什么可耻的事情。再说我喜欢你就是我喜欢你，跟你喜不喜欢我没有任何关系。再说了，你知不知道有多少人的感情就断送在这些无谓的猜测和掩饰上面？对，你说的对。对，那所以你有没有喜欢我？哪怕一点点。我没你想象的那么好。哎呀，我说你好就是好，都从你表情里看出来了，你就是有一点点喜欢我。没有关系，你现在可能不是特别特别的喜欢我，但是总会有这么一天的，不是吗？未来的事情谁说得准呢？你就是我家的墙角，不管谁挖我都不会放手的。嗯嗯嗯，哎，文儿啊。宝贝儿，讨厌了，干嘛叫人家你喝了？喝不下去啊！过来，高文儿，你干嘛突然叫我一嗓？你有病啊？我没事啊。那你就喝啊！你看，我请你喝了这么多五颜六色的饮料，开心吗？开心你就随便挑随便选，来喝吧。嗯，哦，那我先从小的开始喝，好不好？宝贝儿，这一下午净傻笑了，你没事吧？你笑得直发毛啊。没事啊，妈，就是马上不是要慈善庆典了吗？啊，能帮我多留一张邀请函吗？就这事儿啊？那没问题啊。哎，你终于决定要带我去了，那我回去买件新衣服。你没事吧？啊，你应该要待在后台做你本分的工作。我是要带我们家老雷去。你要带谁去？带我们家老雷啊！我都已经想好了，我要挽着他一起走红毯，我还要让他陪我。你等，你别跟我开玩笑啊！你不带我也就罢了，你说你带另外一个男人去了，你让媒体怎么写你啊？他们会误会的。就跟他们解释呀。解释？你把人都带过去了，你怎么跟他们解释啊？我就跟他们说雷鸣是我男朋友啊，然后我就跟他们说，嗯，我不可以没有他，我一定要跟他在一起。你和雷鸣，你们啊？我忘告诉你了，我跟雷鸣表白了。告白？不是，你等等啊，你前两天不是还好好的在家失恋的吗？你怎么告白了？哦，对啊，就是我一直待在家里，所以我才发现真心对我好的人只有雷一鸣。他在我不是明星的时候陪着我一起低落，他在我最难过的时候带我走出寒冰的阴影，他在我没有以前的身份跟名气的时候还是会一样逗我开心。王杰森，这次我真的是认真的，我没有跟你开玩笑。我这次也是认真的，我告诉你，你迟早死在男人手里。你说你刚走一男人，你就来一接班的，我真拿你没办法。拿没办法，那也没办法，我又没让你帮我想办法。我只是想通知你，没有征求你的意见。好好接受现实，拥抱未来吧。好，我拥抱。但是这事儿你绝对不能告诉媒体，听见没有啊？嗯。如果你要告诉呢，你就说他是你圈外的朋友。反正这次红毯你不能给我出岔子。不能出岔子，不能出岔子。天了，这真的太棒了！你说这些果汁全部都加在一起会有什么味道？我哪知道？那就试试了。哎，咱们先试这个哦，加油，要两杯一起喝才有味道啊！哇、哦。
好饮料，来，再把这两个喝了，来对着一起喝，加油，说不定我心情好了呢。听你胡闹。爸，您找我？你是怎么办事的？出了这么大的事情，为什么不向我们汇报？爸，您这是怎么了？是不是有什么误会啊？叶琪到公司来，你没有告诉我吧？而且你私下还跟他谈什么合作协议？过去的事儿，你都忘了？爸，事儿不是你想象的那样。您能不能替我解释一下？别跟我找借口！你这样放任叶琪是有目的的。你是想让你哥再跟叶琪缠在一起？可这样对你有什么好处呢？我告诉你，子良，你千万别在你哥哥那动什么心眼儿。爸爸会给你应得的那一份，但是你必须明白，不属于你的东西，你永远得不到。爸，其实这次您真的是误会我了，我会放任着叶琪不管，是因为我觉得我哥和他已经没关系了，我哥早就已经走出来了，真的。为什么这么说？你是不是又发现了什么？没有，我就是胡乱猜的。胡乱猜的？你哥是不是被别的女人缠着了？是不是那个女明星？不不不，绝对不是她，真的吧？不是她。那到底是谁？爸，我真的不想说这事儿，要不然你就直接去问我哥吧。我明白了。又让我给猜着了。可是你为什么要这样替他瞒着我呢？你是不是又有什么别的目的？爸，如果您真的怀疑我有目的的话，那我有。因为肖亮毕竟是我哥嘛，所以我做弟弟的没法去插手他感情方面的事儿，所以我就没告诉您。您如果真的要怪的话，就怪我吧，千万不要再去怪肖亮了。可是你知道吗？你这样纵容包庇他才是害你哥哥。你要真的是为他好，就应该把实话告诉我。这个人到底是谁？其实这件事情我也有错，因为这个人是我们设计部的。黑明，你是时候放手了。高文那么好的女儿向你表白，你不能伤害她。也许和高文发展下去，你就能把蜜都忘了。没有啊。你把我拖鞋坏了是吧？没有啊。把镜子给我。没有。不给我镜子是吧？我自己可以看得到，我用手机。没有。你把手机给我。你把我拖鞋坏了。你干嘛打我呀？哎，想动手是吧？好，来。在一起的时候，我觉得自己像个装饰品。但是我跟你在一起的时候，我觉得我可以做我最简单的自己。
你在我最为难的时候都没有放弃过我。我要的你给不了，我需要一个大大的拥抱。那我就给你一个大大的拥抱。谢谢你，辛苦了。继续加油。哎，我说你为什么老是要撮合我跟别人呢？我不想跟你当朋友，我也不想帮你，我不会爱上别人，因为我心里只有你，我喜欢的是你。放那。I'm your comeback。叶总，这是明天的拍摄方案，我给您拿过来了。放那吧。还有，谢谢您的披肩。送你了。嗯，不用了，就那就扔了吧。这样不太好吧？嗯，叶总，那我先给您放这儿，我今天还约了人。你是不是约了你们肖总啊？我去那个房间拿一下碘酒跟纱布。哦。现场大牌云集，现在是高文入场了。这么多人在，你还该陪我走下去吗？当然，走吧。